朋友们，我们今天讲一个故障啊，电动车碟刹盘啊，在骑行的时候有点摩擦，加速的时候没有那么快，应该怎么维修啊？我们现在这辆车啊就碰到了这个情况，然后我们停下来的时候去正常的去旋转我们的轮圈，旋转我们的轮子，发现没有这个摩擦的声音啊，但是我们骑起来的时候，包括我们刹车的时候，都会有那种很强的异响声。那么怎么解决呢？现在我们先把碟刹拆开，先看一下，这边2颗螺丝全部拆下。好，现在就可以拿出我们的碟刹，然后我们看一下碟刹皮啊，这个新碟刹皮哪有问题呢？我刚刚短暂的去看了一下，这个碟刹皮没有问题，然后我们的碟刹盘也没有弯曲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给这个碟刹片啊去清洗一下，看能不能把里面的一些灰尘啊给洗掉。所以呢，咱们碟刹的缺点就显示出来了啊，碟刹还是很娇贵的，千万不要把太多的灰尘或者太多的脏啊弄进去，弄进去之后，碟刹就会有异响声啊。我们现在给它清理一下，然后看看还有没有这种情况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已经清理完毕了，然后我们去旋转我们的轮圈，发现没有声音啊。然后我们现在再上路再试一下，看还有没有这种声音。Later。好，朋友们，我们刚刚已经上路骑过一下了，这个声音已经消失了。那么问题就出来了，就是因为碟刹盘或者是我们的碟刹进灰了，太脏了，才会引起一个骑行过程中感觉有点沙沙的这种碟刹的异响声。那么这也告诉我们一个道理啊，就是碟刹的保养啊是一定要做的，定期给它去做一个清理啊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